你相信我吗？我一定要找回先祖的荣耀。行了，再撑一下。我们去寻找暗象区的生还者，我会帮忙掩护找到的人，而你负责阻挡敌人。暗象区的另一边有个传送装置，希望它还有用。伤了，我们快走吧。不需要目标，去看看裁缝店和孤儿院有没有生还者，我在这里守着。建筑被封住，去看看制皮师。
和工程师的工方呢，小心别碰到炸药。情况不妙，你的尖叫声会回荡在主人的大厅里。现在应该安全了，但还是要小心，奥格玛到处都是索尔的部队。在恩洛斯的大军面前，你们只是未食虫子的肉块，现在正是进食的时刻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
老子给吞噬。来呀，为真正的主人效力，我的野兽会吞噬你。向我揭晓，艾泽拉斯末日将近，你要我做啥？唯有古神之血能够解救我们。显然腐化的奥格玛是恩努斯的得意之作，你深入城里看到的一切让我越来越急于彻底终结他的存在。